他自己吃。我说不会吃。哎，谁要把柠檬拿走？嗯，我的肉嘞，钱少飞，肉看着我，我的肉，准备凶手哎，准备脏的肉了吗？我定了哎，干嘛呢？我的没关系啊，你下一餐再吃。哪张？原本上面是放奇异果。哈哈哈哈哈。不然这样说，我东西多。把肉打开，把肉打开，我把肉打开，放开里面。傻眼。